想要在原子弹爆炸的情况下顺利逃生，先来弄清楚原子弹爆炸会给人体带来怎样的致命危害。首先是高强度亮光辐射，就是核爆之后的那道强光，直接被秒到的话，人体会被烧伤，眼睛会瞬间失明。然后就是冲击波，核弹的冲击波5秒就能传播数千米，所经之处会摧毁一切生命体。广岛投放的原子弹的冲击波造成150,000人失踪，想想他们都去哪儿了吧。剩下的就是漫长的核辐射和放射性污染，核爆产生的由阿尔法、贝塔、伽马和中子流放射性射线能直接杀死基因细胞，造成不可逆的损伤。所以如果真的遇到原子弹爆发，你要做的第一件事肯定是要找避难所，地铁站、大商场的地下停车场、防空洞这种可以在1分钟之内尽快钻进去抵御冲击波，双手护住后脑勺，张开嘴巴防止耳膜和肺部爆炸。躲过冲击波后，有条件要尽快洗澡，最大可能减少辐射烟尘危害。如果是在家，就别出门乱跑了。核爆的辐射主要集中在高空和地面，出门乱跑不一定比在家安全。在家把门窗封好了，核爆的冲击波肯定会震碎你家玻璃。选一个四处都封闭的大房间躲好，把报纸、纸箱什么的都拿出来堵住门缝，防止辐射粉尘进入屋内。把冰箱里的食物拿出来储存好，耐心等待专业救援。躲冰箱里也是不行的，冰箱顶多能帮你抵抗冲击波，但却不是完全密封。核爆最可怕的还是辐射，各种射线粉尘接触到皮肤致癌而死的太多了，只有减少自己的暴露机会，才能有更大的生存希望。